Hello， 大家好，瑞万です。好，十一月尾的超级战预告已经出来了，然后真的是我完全没想到会是这家伙哎，连续四年来啦，从2018开始，2019、2020、2021年十一月尾的限定都是极细的角色，想不到来到2020年竟然变成超细的角色了，而且还是这么一位角色，我是期待他非常久了啦啊！我个人方面是期待他非常久了，可是这一个时间点放出来，呀，对我不太友善呢。哎，まさかのヤムチャさん，哇哦！ここは俺に任せてくれ。嘛，这一个的话，大家可以看一下背景跟台词来说，赛亚人篇就是打栽培人的那一个段落啦，然后被自爆炸死，然后这边其实他在这个简介这边啊，有写到了超气战术操纵的那个地球战士嘛。可是在赛亚人篇来说啦，亚木加登场过后跟栽培人对打，他的段落不是很多，然后主要使用的是近身格斗再加上龟派气功，并没有使用到超气弹，所以可能会跟武道会的那个超气弹亚木加还有就是赛亚人篇的那个亚木加结合起来来处吧，就看他的必杀动画会放什么给他，然后如果可以的话，我是希望主动技啦吼是超气弹，然后十二气应该说他的本身必杀啦吼是狼牙风风拳 mix 鬼派气功，这样子的话他的类别才会比较多一点，要不然按照我们目前游戏内啦吼所拥有的赛亚连篇的亚木恰来说啦吼，他的类别讲真少的有点可怜啊。大家看一下，有赛亚人篇的亚木恰，这一张好像是武道会的嘛，对，这个是武道会的，所以这个不算，然后目前有的就是两张，一张是技术力宝石产出的这个技术亚木恰，还有另一张的话是这一个被炸死了亚木加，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啦吼，他这边的连接其实都蛮凄惨的，这个战士精确的辅助龟仙流 speed type 跟 infida， 其实龟仙流这一条连接是非常棒啦，如果是可以把赛亚人篇的那个地球人啊吼都组上来的话会蛮棒的，然后重点就是啦类别只有四个，所以为什么我会说我希望他的必杀或者主动技啦，不管是哪里一边可以有龟派气功，这样子的话他可以 extra 获得多一个类别，要不然他类别实在是太少了，好敌手地球人龟仙流跟赛亚人篇。那么对于这一张亚木架来说的话啦，因为这一次他的类别就这么少，可能这四个啦吼都会进入他的队长技内，地球人再加赛亚人篇，然后好敌手再加龟仙流。可是这样子的话好敌手只有他自己，要不然的话就是哇这个蛮难的咧，要不然就是二加一，应该是二加一吧，如果是这样子的触法来说，地球人赛亚人篇在 mix 好敌手，这样子的话因为龟仙流的关系，大部分角色啦赛亚人篇的角色超细角色啦，像悟空克林都能吃得到 200% 的队长技，如果是这个样子来触发，赛亚人篇的饺子有没有啊，来看一下这边，因为这是赛亚人篇的，赛亚人篇，可是其实他们在赛亚人篇那吼应该也算是已经加入了龟仙流才对的，可是他们却没有龟仙流类别，不确定是官方特意为之还是怎么个样子，未来会不会补上去，然后这边如果真的是会有一张副卡的话啦，以赛亚人篇那一个篇章来说，要么就小悟饭
小可是小悟饭已经是赛尔人篇的小悟饭已经有出过一张顶上 L out 了啦，然后再来的话，我觉得有可能就是饺子，饺子的话，目前游戏内这个是蛮早期的这一张吧，赛尔人篇就同样是四条类别，因为在这边的话，可能就是自爆双人组了，一个是被自爆炸死，一个是自己自爆然后自己死，可能会做成副卡来出啦。哎，这个饺子，我觉得可能性还蛮大的，跟亚木恰一起。虽然说配对起来，其实饺子还是配天津饭会是比较好，可是天津饭赛亚人篇的天津饭大家应该知道吧？上一阵子已经有推出了嘛，紫薯的顶上 L O 这张天津饭能力也是相当相当的强悍的一张啦，所以这一张来说，同样也是没有龟仙流这个类别，因为 我个人的印象啦，他们在知道这个北极大跟纳巴要来地球的时候，通通都跟龟仙人一起做修炼，好像都是有去跟龟仙人一起做修炼，好像啦，因为 我的记忆点有一点远遥远的，最近都没有回去补，所以就不太确定啦。不过如果是这样子的触法的话，应该还 OK 吧，要不然的话就是叫什么的亚木恰，亚木恰的话始终就是要用这一张图啦，要不然的话可能就是刚才说到了地球人赛亚人篇，然后好敌手再加龟仙流，好敌手的话就是比克，比克有没有，比克有啊，对，比克也可以吃得到，然后天津饭也可以吃得到，就饺子吃不到罢了。这样子的话200%队伍还蛮完整的，还蛮完整的， OK， 就只是独独缺了饺子。要不然的话我还蛮希望啦，是可以出一个新类别叫做 Z 战士啦，Z 战士的话算是七龙珠 Z 篇蛮普遍下来的，可是这一边的话他们 Z 战士这个已经是有了啦，所以我觉得是 OK 的啦，我还蛮期待啦，还蛮期待，可是亚木恰能不能撑起 Z 战士这个类别就不好说啦，我个人是还蛮期待的，就必杀动画我希望会把那个狼牙风风拳的元素啦融合进去啦，然后配上鬼派气功做一个必杀，然后主动技就超气弹，嘿，出啪打那个神的时候，不知道大家还记得没有啦， OK 啦，就是这么个样子。我相信大部分人对于这个词出来啦第一个感想绝对就是安心啦，怎么说，可以绝对的把龙石省下来，我相信对他有兴趣的朋友绝对是不会躲的，绝对是不会躲的，因为毕竟他的招牌就是躺在地上他的招牌就是躺在地上那一边，骂，不过就我个人而言是还蛮开心的，想不到亚木恰也能有限定，而且我相信啦官方也是知道他的人气不是到这么的高昂啦，所以能力应该是可以期待的啦，希望亚木恰你不会是今年第二个 Luckditch， 希望啦，我个人是这么个期望法。好啦，那么就让我们一起期待明天正式的能力推出吧。好，那么这一次的影片也就到此结束啦，谢谢各位的收看，じゃあまたね。